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又来这个犀牛路亚上游水电站关闸了啊，所以这个水退得很快，钓鱼有点难度，水只有半米到1米深，鱼好像不靠边的。看这边，我面前这里有一个滩涂，这里我刚看了一下，很多意外惊喜啊！我们去看一下，好东西好多。先拿个东西，拿个这个东西装野货啊，搞点水去啊。这个太滑了，这个。就这些缝隙里面，在这里看到了，这个鱼全是肉啊！看到没有？全部是肉啊！螺丝倒是蛮多的。哇，这里有一堆呀、看到没有？看这里，把这个石头翻开，看这里面到底有多少。哎呀，哇，这个好重，这个太沉了。就只有，就这里有3条，1条，3条，看这里有没有？这里没有。哎呦，这有条小的，这小的，看这里，这里没有啊，这，看到，哇，看到没有？这多外，可以啊，这东西。这鱼肥，全部是肉。这么小一个，这么小的。从这边过去，这么多小鱼，有的话，这个石头一翻开就有动静了。这里有，这鱼有这鱼都很蠢吗？这鱼也太蠢了吧！这边没有，哎，这是这条已经挂掉了。我觉得这鱼太蠢了吧！
退水都不知道跑的。看这里啊，还有一个小的斑桂啊，哈哈，这也真傻，退水都不知道跑的。这么下一个，你放了吧。又跑了。这收获还不错，这几条大的都挂掉了，还有这么多，看到没有？这几条死掉了，太可惜了。这些全部放了，放生了，死了拿回去喂猫吧，太可惜了。